是否就是他把每一个情人都是以为他们是100分交往，然后快快快90就 out， 90就 out。再提的话，台北 Dora 暧昧一年的一个男生，最近突然爱理不理，讯息也回很慢，明明在线上却不读讯息，为什么？这不是我主持吗？他该如何拯救这段关系？拯救？不用救了，没了，这不用救，就是没了，没救，没救啊！怎么说？真的没救？是不是射手座的？对，我们请这种男生本人来跟大家说，你为什么不回他讯息？我没有不回啊，爱上线要不回人家。可是本来上线每个人的权利啊，公民的权利就是可以。对，但我说的话比我对方对方的男生的想法就是像他这样。好，那我现在请问你，为什么你就原本热络，然后后来冷淡？应该是他有发生做一些什么让你不高兴的事情？对，新的鱼出来了。新的 ？No， 没那么简单。应该说，如果他真的有喜欢你的话，一定是你做了一件让他。他做讲半讲电话讲多久？半年。一年多，一年那么久，那可能是有心仪，然后好久哦，对，如果暧昧太久，可能就有心仪了。你怎么可能那么久还不行动？对啊，太久了吧？我遇到是没有渐进，是一秒，一秒单纯就是诈骗。射手，射手都不会因为新的对象而抛下旧的那一个。那是为了什么？就是一定是有问题，没有射手座就是挑更好的，但一定是本来旧的那个有一些问题没有，因为你们很容易。发现挑那种很细微的小毛病，老师傅就是他把每一个情人都是以为他们是100分交往，然后快90就 out， 90就 out， 90会不会太他们点林佑很容易就是把对方带入说这个可能是要结婚的对象，但是我发现他好像不是那么适合，因为我朋友射手跟他一样，可是你们一定要设标准这么高，一定要先、他们的缺点就是那种小垃圾哦，比如说他进房间不脱袜子这种，他若 care。这就扣了，就扣分，就一扣扣扣扣，真不行。哦，天哪，射手好可怕哦！我不要跟射手交往。射手只能跟完美的人交往，对，他认为的完美，他认为的完美，对，射手无法。我觉得爱你的人就会呵护你。我最近听到最好的一句话就是这样。这句话不是很平常？怎么这么晚才听到？这句话对啊，这句话没有，我们在正在爱你的问题，对啊，这很平常。废话，你以为你讲一个什么多有了不起的事情？哦，天哪！